美国传统基金会公布2021年经济自由度指数，台湾排名提升至全球第六，香港首度被剔除。比利时区议会通过决议，要求弗拉蒙区政府鼓励欧盟深化与台湾的合作。台湾首批到货的 AZ 疫苗正在接受检验，指挥中心表示为求谨慎，不会赶在七天内开打。缅甸军警恐怖扫射造成单日38人死亡，19岁华侨少女的遗言让许多网友为之动容。更详细的新闻内容请锁定新唐人亚太晚间8点新闻。